这是大家拢熟悉的厂头，而且阁是四乡农民林富贤用心栽种的葡萄农作物。但是这么好的农产，要安怎让大家拢接受嘞？村埔西讲给你知。你如果生吃的话，它是不是很大，对不对？你可以用这些冰块把它冰镇之后，然后用那个活水把它冲洗十八之后，它那个辛辣味就会不见了。像我们一般在家里的时候啊，你可以拿一些洋葱把它炒来炒那个薏米粒，哦，那炒起来会长得甜，会长得可口，小朋友也喜欢吃。那是加葱头的刺激味，只要用大筛的方式，加上一挂简单的配菜，就会当轻松享受葱头的美味。不过，食过林富贤所栽种的产品，就算是吃，也会被深深吸引。很清甜，像梨子，不会辣哦，不会，刚刚好。不甜，诶，不甜。下呀，下雨。那我们要给消费者的观念就是说，从产地到餐桌，让你吃得健康，让你吃得放心。我的观念就是说，消费者的健康由我来替你们把关，这是我的重点。有人形容这个葡萄葱头吃起来就像在吃来啊同款，但是要进出健康的农作物并不简单。光复基本创意料理品尝，就是希望更加多人来加入好食材的行列。我种植的洋葱，我是求质不求量。如果你要求量的，就必须要走回头路，但是我们不走回头路的。未来来讲这条路的话，还是需要经过长年的不断的改革，还有旁边的林地的农民的话，大家有一致的理念哈，啊，交过那里的头田跟土地可以永续利用，才能够造就一个大的无毒的生产基地。透过读书的介绍，让大家了解，原来葱头会当做这么多不同款的料理，因为农民的用心和力量，嘛好民众唔那食美味，更加食得健康。记者林依林采访报道。